老婆下班了，接我老婆，辛苦了啊！还行吧。吃点啥呀？吃啥呀？啊？吃啥呀？想？你想吃想不想吃烤羊腿呀？可以呀。啊？吃烤羊腿去。行。行啊。好好好。本来今天想吃羊腿的，说实话，然后我们到店了，羊腿就剩一只了，没有我们的了。但是呢，今天我必须安排老婆吃啥呢？吃羊排。哥们家开的羊排也不错，上次吃了啊，嘎嘎的。朋友们，正好呢，叫赖酒和制台啊，叫你看酱香酒，53度，喝不错。那个今天必须还得搂点，走吧，跟我视频走。把你家那特色羊排先给我烤上啊，上回吃嘎嘎好吃。然后把这个什么特色饼子、辣炒牛肚、铁板茄子、羊肉大串，我们都已经点完了啊，你安排吧。但是他家人特别多，这块太吵了。然后我们找一家那个比较安静的地方吃，是不是？可以吧，老婆？可以。走。啃羊排。等羊排糊了。羊排也不错啊，2斤大羊排。开喽啊！对付吃吧，那你咋整？嗯。不过也挺香哈。嗯。来份辣饭更好吃是吧？今天本来是确实吃羊腿，去了人家只剩一只，没让我们吃。我就不客气了啊！你啥点客气了？一点个收买。整的羊排糊弄我。天天吃这菜不也小康社会吗？这么好的菜，能不喝点美酒吗？啊？用馋酒得了。赖酒和制台酒、酱香酒啊，我们3度。朋友们啊，咱们看一看酒花，再看看酒线，拉1米多高啊，都不断啊，这酒真不错呀，倒在杯里像开花一样。嗯，酱香很浓郁啊。阿天就喜欢喝这个酱香酒。来一口吧，明天我也练练。头一口吧，敬粉丝们了啊！哎，确实不错，非常的好喝。再来一口羊排，这个羊排咱们蘸一蘸的是那个干料。哎，羊排一个是烤的，一个是卤的，蘸韭菜花特好吃。这味儿可以啊！赖酒和制台酒啊，这款酱香型可不赖。酿造人曾传正是茅台前厂长李兴发的弟子啊，名师朱高图，你就说这个酒能差吗？酱香浓郁，哎，入口还比较柔和，然后呢，倒在杯里啊，颜色还有点发黄，挂杯，我跟你说，挂杯的酒都是好酒，再来一口。入口还不辣，然后还不燥，用咱们老家话来讲哈，就感觉有点那个不寡，就是好喝。对呀、啊，其实给我自己的口感就是咋的呢？酱香，哎，浓郁醇厚，然后呢没有那么辣，特别的回甘。怎么说呢？就是我感觉打个嗝都有一股酱香味儿，就是我个人的感觉啊，确实不错。爸喝这个酒喝的挺好，让你给悠点，有老家你悠了吗？必须安排啊，这我家老头也喜欢喝这个赖酒和制台酒酱香酒啊，53度，
对，他也非常喜欢这酒，是不是？还有一个，再一个，咱们也可以多囤点儿，那个来朋友啥的，给咱们朋友拿出来喝，这酒也挺有面的啊。这包装，你看这包装还挺带劲的啊，挺高档，挺上档次。对，酒是好酒，就是宣传的不到位，知道的人少。但是说实话，可惜了这瓶好酒啊。自从阿杰喝了这个酒，说实话，别的酒我都不喜欢了。这才叫真正的酒，漂亮！吃菜，吃菜，吃菜！吃菜，吃菜，吃菜！到了吗，儿子？我这人很奇怪啊，第一个啊。荤素搭配吃着不累，来个大虾，吃虾不吐皮啊，嘎嘎补钙。再来个海螺，扇贝，再来个大串，好了，朋友们啊，今天视频到这了，喜欢阿谦的点赞评论加关注啊，拜拜拜拜。